这边做一个分段，好，在这边做一个分段，我把这边东西全部敲走，我们就走吧。大概我们拿到战利品，至少我们换到一台脚踏车。脚踏车。凯，你好了吗？我们可以走了。哎，你东西打完了。凯，东西拿完了没？要走了。没有东西。应该是没东西了，要走了。你要走了？你现在坐在上面吗？上来了没？你站到上面。他们是不是有东西呀？他们有一只猴形的。我先下来。我先下来，他应该就下来了。也太扯了！他下来了吗？他没下来。哎，真的太北蓝了吧！这东西，先把猴形清一清啊！干，我要重教一台来练。这太北蓝了吧！他直接坐在上面死都不走、欸。哇塞！干，哎，没有，我不用重教。我打下来之后会掉到我身上。树状智慧对。可是没有铁链，我铁链我还是得。我还是得开创造，干真的北蓝。我拿完整的油来。好，连到了。改好了吗？改。干你娘！又有一只。干你好事！你这边谁？等多喜欢坐直升机呀！干，我看能不能上面有东西。这台给他们坐了，我们再叫一台的。我看有没有东西能把你赶下来。赶没有东西可以把你赶下来，是不是啊？刚才货物有拿走吗？没有。没有，货物没调走。对，他在这里。靠腰。这机啊，像是爆了。爆了。对。为什么？你刚才敲到了？刚敲到了。哦，靠北，我再叫一个，你把，那我再叫一个就好。好。但是不是又有啊？不要再来了，笨猴行这些冲了小，感觉糟啊！
登机是怎样？插着。把东西丢上去。脚踏车。有啊，对啊，我刚刚换的，我刚刚就换那个脚踏车。先不要放，先不要放。你白痴哦！敲掉要叫一台啊！这太棒了！你是，干你是白痴哦！但是要换你。要变脚踏车。哎，你变回来我会当掉。我已经拿一台了，我拿一台了，当掉对不对？变回来会当掉。好吵啊！快定格！这模子太高杯了吧？干你老师、这边死都要坐飞机哦！全部皮掉了，我是见掉了。我看你还在。好了，回来。干，我叫一台比较多位置的，我看他想干嘛。看这台没有比较多位置，对不起，不是这台，换一台。这个只能做掉。我叫一台能叫比较多人的。对，这台好，就这台，更能做比较多人。你不要全部做完就好了，分虫子。有签到了，啊！有虫子，有虫子。干，有狼啊！小狗。后面那狼人变身，狼人变身了。火尾掉到吗？你帮我看一下。会不会有啊，有在拖。卡住了，对不对？有一狼人。哎，没有火。狼人来了，狼人来了！我死了。飞机飞不动。我要穿你。飞机又爆了、东西又全喷了。开先不要火。好了。
干这台飞机也不行，赶换一台。我们到底怎么做才能回去？哎，还是叫原本那一台，然后看你赶快上去吧。去上旁边的地方换了。那货物在哪里啊？货物怎么不见了？头靠高点，操！看货物去哪了？我不知道，怎么不见了？我刚才杀了。靠北啊，货物不见了。布拉格真棒，趁我们不注意的时候，把我们的货全部干走了。哎，骨头马！不行，我要把我开车把货物拿回来。我们刚刚什么东西？不行，我要把货物拿回来。至少我把糖砖东西拿回来。我记得我刚刚南瓜汤。那边还有我全部的铁锭。哎，我的人生。真是坏小孩。这狼的也太靠北了。妈的！趁我们不注意，把我们货物全部干走，上也是杀小。一台脚踏车，还有什么？好，把所有你知道的东西全部放进来，塞进来，对不对？开窗罩，把你知道的东西全部塞进来。有狼人。不是那个。你有拿到什么好吃的东西？葡萄冰淇淋应该有。当然没有。好，完事，把你知道的东西全部放进去。气象，各拿一组。有蝎子。然后把我铁还我。我记得应该至少30，至少这样吧。啊，然后还有一堆木头，1组半以上。我身上都没木头。就是你干走了，对不对？干到底谁会干走人家货物啊？到底谁会干走人家货物啊？看是不是这只蝴蝶啊？操他妈！是不是这只蝴蝶？我刚看到一只蝴蝶推我们的货物。那只蝴蝶就是我。干！所以我刚刚把敲死了。那只蝴蝶推我们的货物。对，还有一堆马铃薯、胡萝卜，全都放进去。干，还有一堆仙人掌。干，现在还在想，我们刚刚到底拿什么货物？这样，然后一堆，差不多。干人生，差不多这样，然后。还有什么？
一堆木头。哎，人参，我都不记得还有什么了。随便种一些吧。哦，对了，还有椰子，干他妈的！椰子树苗，哎，椰子树苗，起司那一些，哎，看很多大鸡腿，树苗在哪里？操他妈树苗！认真的，我们怎么会那么苦啊？干！我们只要把狼人放在箱子里面就好了，我们可以回去。我被干走，什么东西都被干走，靠北啊！为什么爆炸？哎，再拿一些大鸡腿，我记得还有这个一块，然后干椰子在哪里？椰子、欸，白煮蛋，椰子。椰子，椰子，椰子，椰子。哦，真的是些椰子。啊，哦，我们刚刚差不多装到满，啊，我不会走了。好了，你赶快上去吧，不然等一下。幸好。至少他们不会坐驾驶舱，这是好事。我有签到。有。好了，我们要绑枪，原本不是一半以上吗？我人生。干你娘的！我记得箱子有没有装满一半？啊，我们那么久，我们终于可以返乡了。刚刚回首，感觉惊死。哎，那个村庄靠北啊！我又回首了，我现在不知道掉到哪里了。好了，我们可以停下来了。对，我们到另外一个村庄了。我们会到另外一个村庄了，你可以下车了。已经超级延迟哦！我现在看我掉到沙漠这边。对啊，我们来到这个村庄遇到一些好事，我捡到钻石，箱子里竟然有钻石，真的好不可思议啊！我已经疯了，快掐我！哦不，我真的捡到钻石了。哎，好了。没有看到我在你旁边。没有。天哪，我灵魂出窍了！我奇怪，我看得到你在动，可是你看不到我。你知道我现在哪里吗？我还跟着你跑哎！我角色的灵魂出窍了。你要不要重开啊？快直接走啊！西走。哎，哇，蛇在跟大象打架、欸。
太屌了。快点，快孵出来！笨蛇。我，刚才手是你吗？嗯。哦。哎，为什么蛋都直接被吸走？哦，干，这头鸟会啄人啊！它是公的啊。好。公的会啄人。地上有2颗蛋。怎么生不出来啊？很北蓝的，我都生不出来。你那个生得出来吗？丢上来就好了。不是啊，掉在地上给它跳起来。不是会被吸走吗？不是变成那种会被吸走，还是你觉得这样放着就好？离它远一点。哦，好吧，离它远一点。我还渴，好。他需要引火吗？好，给他引火，他应该温暖。他是要带打。他跟我讲说 egg 什么鬼的，你有看到吗？有啊。那是什么意思？有什么？哎，出来，你出来，赶紧出来，你去对他。要取名字哦。对对对，取一个名字，那是取名字，然后你按休息就可以把它绑在身上。来，我们迷路对不对？我们现在哪里？我迷路了，我出来了。我取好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在 fucking bitch 一直在我这？那另外那只哎，你不是应该取另外那只才对吗？不是啊，为什么会他们叫我帮取这只？对啊，为什么会取到我这一只啊？干婊子！那你那只哎？没名字。好，走啊！他可以跟着我们走吗？他下来了，哎，他不可以跟我们走，我把他杀了。算了，那我就不要理他，让他自生自灭好了。看他走啊！我们要找到家怎么走？他们骑士猪，我觉得有不好的预感。没有，不然就是那只蛇在上面。上面没东西，可是我上不去。你要不要爬上来，站上来？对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我调一下位置。货物有跟过来吗？有。好。那驾驶舱哎，我上来。那是驾驶舱哎。认真。货物又去哪了？这时候怎么头不见了？货物是不是又不见了？对，所以我要睡觉了。我们自杀回家，我们从床上拿一些货物好了。已经快要3点了，我要出门就卸保了。对，我再也不要相信这个搬货物的烂东西，然后一直有蛇爬上去，操他妈的，崩溃，人生。
开始怨天尤人。好了，我们回家吧。那我到家了。哎，神经病才在那边做直升机。不要做直升机。我快点，我们把有的东西放进箱子里。我们有什么？有脚踏车。你为什么东西不刚放在身上，然后自杀就好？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搞那么久啊？那有狼啊！这个小狼。哦，是你，马铃薯、胡萝卜。问题狼人。我现在来淋雨。好了，我们自己就到这里。我靠。